流淚谷中微聲吐，仰望前瞻高處光。6·4 36週年紀念禱文。他們經過流淚谷，叫這谷變為泉源之地，且有秋雨之覆蓋滿了全谷。他們行走，力上加力，各人到錫安朝見神。詩篇84篇6-7節。創始成終掌管歷史的三一真神，我們在天上的父，請聽兒女們微聲的禱告，啟導我們繼續前行。有如昔日的以色列民，懷着謙卑與敬虔，仰望着眾山懷抱的耶路撒冷，穿越深沉的低谷，乾涸的窄路，仍然唱詠着詩歌，勇毅前行。我們深知，激昂有時，微聲有時，鼓掌有時，垂手有時，快跑有時，緩步有時。我們的禱聲雖然微弱，深信你仍會聆聽垂顧，接納所有愛主的兒女有聲無聲的禱告。上主啊，此時此刻，此情此景，都在沖刷着那段歷史的記憶。我們還是不敢忘記36年前的京華血淚，那些通往廣場的道路，一夜之間迸裂出火光和喊叫，鐵輪剪過帳幕和旗幟，槍聲粉碎了一代人的青春懷抱。期許着出現的民主大道風格了，只悲走出國飄揚的遊子路，生死契闊的親情思念。他們經過流淚谷，叫這谷變為泉源之地，且有秋雨之覆蓋了全谷。他們行走，力上加力，各人到錫安朝見神。這份未完的信念，更把一些人送上囚牢之路。求教我們在憂患中時刻警醒，為孤寂流淚的親心、四壁厚牆的被囚者，代禱、安慰、交託、仰望。世界仍然荒謬，愛中沒有懼怕。當權力張狂、吞噬、扭曲的日子，我們想起了主耶穌在客西馬尼園的一夜，眾伴親你，獨自承受苦杯的痛。讓我們謹記，唯有死去的麥子，才會結長出累累的子粒，更讓基督復活的盼望，成為不滅的燈台，在黑暗的世代中，燃亮出活潑的盼望。他們經過流淚谷，叫這谷變為泉源之地，且有秋雨之覆蓋滿了全谷。他們行走，力上加力，各人到錫安朝見神。上主啊，我們或許會哭泣，感到孤單與乏力，求你厚賜屬天的平安與寧靜的心，好讓我們在靜中得力，在沉默中細聽聖靈無聲的呼喚。當生命傷痛時，人總會尋問神在哪裏，讓我們齊聲喊道：上主就在他子民心中，歷史的主仍然掌權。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